大家好，我是麻辣烫，接了一个活儿，兰蔻的线下，兰蔻超修实验室啊。反正我的结论就是，有些钱你挣不了，就是挣不了。我当时的想法非常简单，因为现在主要是行业不景气了，我也不直播，不清不楚的这些产品还是不接的好。碰着点这种好产品，你还在那挑上了一线上线下的。大家都知道，我在这个镜头前面跟你们一嘚啵能嘚啵一个半点，但是我这个线下呢，也是人群恐惧症加社恐啊，再加上你这一些。窝囊就窝囊了，咋的吧？就窝囊，本人非常窝囊。线下有的时候去一趟，有点消耗我的功力了。窝囊害怕，你人太多了，多吓人呢！我寻思我咬牙跺脚，你呸吧，完了死麻辣烫，呸呀！大家当听故事，我给大家讲，关键的是皮肤检测，介绍产品，兰蔻的这个产品的皮肤护理，没怎么参加过这种线下的。我一开始我还不知道我要干嘛啊，但是这次真的很有收获。兰蔻超修实验室这几个字放一放就感觉非常专业。我脑瓜壳儿往那一放，哎。老师，嘚这个小光巴巴这边一闪一照的，第一句话问我，不擦防晒呀？平常哦，你怎么知道我不擦防晒？平时一定要注意好防晒。被人发现了。你看我多少年没接过防晒广告，我也没推荐过防晒，是为啥呢？是因为我自己根本就不用。我最后一次用防晒是我最后一次推广，我当时陷入了一个困境，就是在防晒和妆前之间，它有的时候我很犹豫，想这么多不是我麻辣烫的风格，不擦防晒。其实我后来妆前我也不擦了。哦，虽然有点跑题啊，但是我也说一句，这个妆前配这个粉底液，这个妆前配这个粉底液。回归正题啊，一下就让人逮住了。他说哦，我脸上这斑呐纹呐，意思就是说啥呢？整点吧，你这防晒该擦还是擦，晒出来的那种痕迹啊还是比较明显的。我说那好吧，其实这次叫我来让我来买东西的吧。因为我试了一下他们防晒挺好用，但是他夸了我一下，照我年龄来看，包括我平常的护理步骤来看，他觉得我皮肤的细腻度、光滑度还是比较高。当然了，我现在满脑子里只有对于焕肤这一块是非常的专注，只能说明我平常挑的东西确实有用。然后再接下来到了第二阶段，讲解互动，我给大家看一个我最近常用的一个表情包吧。拍摄的时候从镜子里反出来的我当时的表情，恐慌、无助且窝囊。我讲兰蔻极光水，老弟，你这不创上了吗？极光水我可是熟的不能再熟了，我之前拍过的，我用过的，我背都给你背下来，都老用的东西。讲了兰蔻白丸防晒，反正后来也是讲完之后我就买了一根嘛。本来我就非常的局促和拘谨了，你说你这温劲儿一犯，麻辣烫我真受不了你。我现在我溜溜达达的，我这摸摸那摸摸的，给留点线索得了。然后我就进去做脸去了嘛，给我做皮肤护理的老师我们唠了一会儿，问我用没用过那个兰蔻小黑瓶。我这也是实话实说，我近几年我都没用过，我都是前几年用的。然后他问我为啥不用了，那会儿我23、4岁正瞎滥用的时候，啥破玩意儿都往脸上整，不知道就胆儿这么大，给脸就直接造完了。造完了之后呢，我就用啥都不太行。那会儿我用小黑瓶的时候，我都用不起大瓶子，我那会儿都买那种小的。大家知道小的小黑瓶长啥样吗？我一直觉得兰蔻小黑瓶是做那种基础建设类目的，维稳啊、修护啊，让你的皮肤变得强壮。我为啥不用了？岁数越来越大了，而且我还是个油皮，我对于抗氧抗老的需求越来越高了。我30岁了，我天天还搁那研究基建工程的，你说也够呛。哎，老师说了，这也不敢苟同。兰蔻小黑瓶这么些年下来，如果只保持这样，那玩啥呀？没啥玩的。我们这么些年，它现在已经从皮肤的基础建设加入了抗氧，而且对于一些抗老效果拔群啊，非常明显。我就搞了一瓶，我这个底子太差了，你都不知道我小时候改什么玩意儿往脸上抹。不好意思，又整这上炕这出了，讲激动了。小时候的护肤理念会带来一生的潮湿，这抗燥啊，拿盐搓脸，我真是服了自己了。然后后来我又分析了一下，我觉得小黑瓶它有个特别好的地方，兰蔻他们的护肤理念是啥呢？就是说你想要哪一块你就用哪一块。这个话听起来可能跟废话一样，但是跟我的化妆理念其实有一点像。我不是说我必须每一样我都要画，我把我想要的画上就行了，挑着整，不需要功能溢出这种感觉。兰蔻小黑瓶加了抗氧和抗老一款精华类目的产品，它也比较符合现在的我，它也符合7年前的我。你说这就是缘分吧？先前花的钱我这次我全挣回来了。然后这次我还得到了一个其他的感受，就是像皮肤检测这种东西吧，附近的就有条件啊，我觉得真可以去体验一下。你发现问题，然后把这个问题解决，就很精准。皮肤管理啊这个项目从今年开始的话，我可能要定期去做一做了。你也是到岁数了的呀，他们都说你是20、23的时候你犯不上，不是我才有2年，我32、3的呀，老铁们，整整闲着闲整整呗。后面给大家留一点乱七八糟的小片段给大家看着玩吧。最近鼻炎犯了，说话有点大鼻涕浪汤的，见谅啊，见谅。你看谁出门领5个人去啊？我还戴墨镜呢，多大咖呀！好，我们现在排着队了，坐在这儿。还保持闭眼，这边可以看一下你的报告。平时一定要注意好防晒。被人发现了，我一直认为，当我的妆化的足够厚的时候，是不需要擦防晒。戴一下手环。好的，这样贴起来。
接下来，根据守关指引，您将去到极光泛白区域。不会看地图，去推荐过。我希望他们有机会的话，给我来点正常的，就是一个广告吧。说话都费劲的，让我过来参加这点活动，不给我闹呢吗？卸妆一起体验了，卸妆自己动手了。已然睡着。8滴管，那我平常也这么用吗？平常不用，密集性的修复，比如说你最近有点皮肤敏感啊，或者刺绣啊。哦，这个有点起皮，感觉像做面膜了。说实话，拿小黑瓶做面膜也是够奢侈。我这脸老泛红，敏感，对吧？你瞅我头子往这一坐，开始补上妆了。一会儿我是那个防晒那屋，咱顺2瓶那个防晒走嘛。一会儿我这一戴，对，一会儿靠眼神就完事儿了。光满不回呢。那你们来干啥的啊？全部为熟悉的产品。那这没见过，这是啥呀？这是遮瑕吗？刚刚才上的遮瑕。哦。我说实话，我真有斑了。在有这个条件下，咱以后防晒不？不防晒。你知道我为啥戴眼镜吗？就这样别人就不知道我在看哪了。我都说了，一会儿帮我去偷一会儿防晒。我来，这会儿我来。没认出来。我戴眼镜的，我戴社恐。您的肌肤人格是奶白？我是奶白。LED 结酸化面。我觉得我以后这种抛头露面的活儿也少接。对，你说往那一站，我现在袜都湿了。我说点真心话，我人生中很难有如此尴尬的经历了，有点像老婶子们闯进了都市精英的那个，我袜子都湿了。麻辣烫，你知道你闯进了什么圈子吗？